迎收看诚意观察室。我是卷卷澡堂的泰勒，我是卷卷澡堂的外子，我是 Bellish 佩佩，我是 JJ。好，那我们今天要来玩的是歌词猜歌大挑战。Yeah. 想到背歌词的话，我相信在座的各位应该是看起来是都蛮烂的。是吗？我要说没反应，看来是真的这么烂，起码不要抢先。他直接抢先哎，没有办法。连歌名都会讲错，来行啦，那我们就请工作人员来讲解一下游戏规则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先来一个男歌手的。好，来第一题，到底我们爱的有多狼狈？狂风暴雨也不想防备，爱了就爱了，只喝在我们泪光的原因。泰勒，泰勒，泰勒。好，如果可以。没错，下一题，谁在偷笑呢？我靠着稻草人吹着风唱着。对，稻香人。下一题，熬夜工作又睡不好，等你完成你的目标，要戒掉沉沉的嗜好。继续，你好不好？哇哇，我们会挂蛋。会。下一题，路灯把痛点亮，情人一起看过多少次月亮？他在天空看过多少次遗忘多少星光？修炼爱情。哇！加油好吗？对，谁都不准为我们掉眼泪，放弃好好爱一个人的机会，要看着你幸福到永远。对，以后别做肥啊！哎，不行，抗议挪动规则。为何孤独不可光荣？人只有不完美，值得歌颂。谁说污泥满身的不算英雄？太热了，孤勇者啊！太热了。唱着我们心头的白歌，我想我很适合。悲伤入侵，誓言下落不明，我找不到那些爱过的神经。来了，热带雨。
需可能蒸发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三，对呀，对。那还要开一扇窗，许下愿望，你会感受爱，感受恨，感受原谅，生命总不会只充满悲伤。还有 Lydia， 好呀好呀，来哦。变成两部悲伤的电影，为什么你带我走过最难忘的旅行，然后留下最痛的纪念品？最痛的纪念品。说什么？哎，不对，我还不懂。继续加油，好的纪念品。太冷，后来的我。不是，就是突然好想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来宣布比分喽。可以说是非常的悬殊啊。Yeah. 先来公布屈屈的成绩，30分。好啊。Tyler 31分。只高一分。接下来是要配配跟 Wes， 你们想听谁的呢？Wes 9分。OK 的，辛苦在座的各位啦，那我们今天的这个游戏就告一个段落，下次见啦，下次见，拜拜。